大家好，这堂课呢，我们要来教大家简单的了解一下 Blender 的骨架的设置。那我们主要的建模的课程呢，到目前为止呢，都已经介绍差不多了。大家其实可以开始构思一下，你期末要做什么样的作品出来哦。那接下来的课程呢，会是进行一些它的 plugin 或者是一些好用的小工具的补充说明啊，还有一些跟游戏引擎常使用到的我们一些通用的规格的格式的介绍。那我们这堂课呢要来介绍一下骨架的部分哦。那到骨架的部分呢，其实各个软体之间的差距就还蛮大的了哦。那当然，骨架的基本的运算跟基本原理它会是一样的，但是它的约束还有控制器跟动画设定的一些细节呢，差距就会比较大一点。所以到这个部分呢，就是不会要求大家一定要非得制作骨架不可哦。大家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呢，让你的作品呢可以做一些 animation 的手段，但是稍微理解一下就好，因为这个是各位的课程开给我的进度是需要介绍到骨架，那我个人是不太推荐各位一开始就碰太深的骨架，会变得有点混乱，所以各位先来理解一下基本的骨架的运作，然后我再介绍一个Blender 里面的一个人形骨架的 plugin，它的 editor，它Rigify 这个 editor 呢，它可以帮你快速的架设一些简单的骨头跟控制器哦，那也不至于说丢到游戏引擎里太重。好，那我们首先呢要来创建骨架哦。那通常这个时候呢，我们都有一个准备好要用来变形的模型了。我们先准备一下我们的苏珊猴的头，来当做我们的模型啊。哦，那我们来简单的架设一下骨架，跟介绍一下骨架的属性啊。一样，Shift A 按下去呢，我们可以找到一个 Armature，它呢是我们 Blender 里面的一个骨架的物件属性啊。那大家把它点开来之后呢，可以找到一个 Single Bone 啊，它可以简单的呢帮我们创立一个独立的骨架。那骨架的增生跟控制的方式一样啊，它可以移动，然后如果是放在骨头的 bones 的区域哦，你也可以缩小放大，然后按一样 extrude 哦，在这边一样有 extrude，一样可以复制哦，duplicate Shift D，然后一样有阶层的关系哦。它阶层的关系呢，在这里哦，找一下骨头的符号，因为它是里面的一个属性哦，大家可以找到一个骨头符号，然后里面呢可以控制它的 parent 对象啊、父子阶层的对象，还有要不要联动在一起啊。那一样啊，它也有 subdivision 的功能。好，可以直接帮你把骨头呢细分增加哦。那我们通常呢，骨头会尽量架设在适合运动的结构的位置上啊。骨头呢，它本身呢是一个变形器的矩阵，它的原理是这样的哦，透过一开始定义的这个位置啊，还有一个变形后的位置啊，这之间的差异呢，来替我们刷上权重的这些点哦，套用一个在空间中位移旋转变形的矩阵哦。在 Blender 中套用的功能呢，是透过一个变形器就是我们这个 Armature 的变形器哦，把它选择骨头呢，再刷上权重就可以了。那 Blender 这边呢，提供了一个自动权重的功能哦，先点住模型，按住 Shift，再点住骨架 ，Ctrl P，在里面呢，你可以找到一个自动帮你刷一个 Armature 的位置的权重的功能。那进去之后呢，你就看到你模型里面呢会多一个Vertex Group，它就是透过这个 Vertex Group 呢来记录它要套用哪一个骨头的矩阵哦，来对它的点进行变形的动作。那我们再把骨头呢做的再更细分一些哦。
来一样啊，新增一个 single bone。那好一点的话呢，大家应该知道我通常是会要求大家要命名的哦。好，那我们就来简单的命名一下吧。我们的 armature 的物件点下去哦，可以看到很多我们 bones 的子物件哦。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这个 armature 呢，就跟我们的物件的一个容器一样啊、它就是一个拿来包这些底层的骨头资讯的一个物件容器哦。我们这边root 这个叫做 body。那接下来呢，我们两边的耳朵呢，再帮它各做一个。然后呢，把 parent 关掉。啊，发现它呢会 parent 在我们的body 上，但是不会 connect 在上面啊，就是不会连线在上面。稍微弄一下，调整一下哦。然后呢，接下来以锚点为基准呢、我们来调整到锚点位置，它刚好在正中间呢、Shift D，Ctrl M，按 X 啊，这是近摄的快捷键啊，Mirror 快捷键。那功能呢，应该在这边。好，大家按下去之后呢，就可以选择你要 Mirror 的轴度哦。那它会按照你目前控制器的位置哦，来替你做近摄。那一样啊，稍微微调一下。那如果要左右的骨头呢一起动啊，这边有一个近摄 X 的功能啊。名称没有对应到，所以它没有办法近摄，叫做名称呢有一个 dash L 或 dash R 或 dot L dash R 呢，它就可以被认定为是一组X 轴近摄对应左右的骨头哦。那这样呢，你在打开近摄功能的时候呢，它就可以自动帮你抓到谁是对应于你这一组的另一边的骨头呢，自动帮你做调整。那这样我们就得到一个呢稍微贴合我们物件的状态的骨头哦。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更细部的来介绍一下骨头这个东西哦。大家应该还记得，刚刚我们提到说，一根骨头呢，其实是一个矩阵的描述哦。那通过这个矩阵的描述呢，我们可以来知道说，我的这个矩阵呢，做了什么样的变形的资讯，再把这个变形的资讯呢，塞到它有对应权重的点哦。比方说，它要受这个矩阵影响的程度是0.8，那这个点移动的程度就会是这个矩阵变形程度乘以0.8的状态。那既然骨头它是一个矩阵哦，它不外乎呢就会有以下几个属性哦，就是它的基准点，还有定义这个轴的 axis 的方向啊。然后找一下，我们进入到我们的 pose mode。Blender 的设计比较特别哦，它除了物件 mode 呢可以给各位呢做骨头的定义之外呢，骨头更细节的那个矩阵的定义呢，必须要到 pose mode 哦。那各位来做动态的时候呢，动画的过程的时候，它其实也是在 pose mode。而 pose mode 跟我们 object mode 有什么不同呢？pose mode 呢，它是一个可以让我们对骨头的矩阵做各种变化的操作，是 deformer 状态的操作。当你切回到我们的Object Mode 跟 Edit Mode 的时候，你发现 Object Mode 虽然显示了 Pose Mode 变形的过程哦，但我们的 Edit Mode 呢，它会显示呢一个不会变的 Reset 的过程。那我们如何计算出这个矩阵的差异哦？其实靠的就是这个我一个原始的 Reset 的 Bones 的状态跟一个变化后的状态，那我是不是就可以比较它跟原本的矩阵之间的差距是多少，进而算出它是变形到什么样的地步去，然后我们才能够把这个权重呢塞回来。那既然如此呢，我们就必须去理解到底有哪些属性可以控制哦。那我们进入到 Pose Mode 底下的时候呢，大家可以在 Display 的地方在 Display 的地方呢，我们就可以找到这个 Axis 就是我们的这个骨头矩阵呢，
它的基本矩阵的定义哦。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方块哦。那这个方块呢，有头尾2个记录点哦。然后呢，这方块上面呢，它自己有画一个 XYZ 的轴度，来替我们做它的记录哦。好，这样方块。那这样我们是不是就可以透过这个记录的方式呢，来知道说我是用什么样的定义来记录变形的？那就会关系到各位如何去定义这个基本的轴度哦，这个初始的轴度的数据哦，那就会影响到大家去做旋转缩放的时候换算出来的那个数据。大家知道有这回事就好，其实我没有打算要给各位讲的很细哦。那这个东西呢，其实是可以变化的哦，比方说，我可以根据我的骨头哦，去旋转它的细节。找一下啊，这附那就没有设定了，在 reset 的地方啊，大家可以看到哦，我们的基本的这个初始的矩阵的轴度就变化了哦。那根据你轴度的变化不同呢，你在控制的时候呢，选择 normal 的时候，你的这个轴也会跟着不一样哦。你记录的数值也会跟着不一样啊、哦，所以一开始这个 rest 呢是什么样的定义哦？就变得非常非常重要。那当然，等到以后各位有进阶课程的时候，各位老师应该会更详细跟大家解释哦。那这个是所有软体都这样子哦，都固定的、哦，因为如果不这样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去控制矩阵之间的变形了、哦。好，那我们这边就快速的带过去哦。那骨头呢？它是要用什么样的形式来显示哦？大家可以在 display 里面自己切换哦。那其实骨头有非常多不同的 solver 可以去换算它是怎么变形的、哦。那因为这个牵涉下来真的都非常细哦，所以我这边都不解释哦。大家只要有一个概念，这每一根骨头呢都是一个方块的矩阵哦。那这个矩阵上面呢有它的初始点、结束点跟它的rest 状态的坐标的定义哦。然后我们就是透过这个原始的定义呢，跟它变形后的定义呢，产生的这个矩阵变化，来控制我们点是如何变形的。大家只要有这个概念就好了，因为这个是所有软体都要遵守的一个规则哦，它就是这样子运作的。那更细节的地方可能就会因为各自软体的不同哦，采用的 solver 的方式不同哦，会差异会越来越大。所以在这往下的部分呢，我就不多做解释。那我们定义好我们的骨头之后呢，初始的骨头之后呢，一样啊，我们把我们的模型选住按住 Shift 选住我们的 Armature， 就是我们的 Bones， 然后按住 Ctrl P， 找到这个 Automatic Back Weights 它自动的权重，按下去。好，那大家就可以来用看看进入到 Pose Mode， 然后 Pose Mode 之后呢，大家发现我只要动一下骨头呢，我的模型就会跟着动了。那当然，更加细节的设定呢，大家可能要在进阶的课程的时候呢，再来理解一下。一般这样就可以了。那其实呢，Blender 的骨头的控制器呢，还有一些约束呢，都是可以直接做在骨头上的。那跟像 Maya 是可以用一些物件来当做控制器的状态呢，多少还是不同哦。所以我们细节上我们就不讨论了，大家可以先做一个简单的骨架，让它动起来看看。那我们呢，在动的时候呢，会发现有一些地方可能范围影响的范围不是我们喜欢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权重我们到物件模式下选择物体大家会看到这边有权重的名称这权重名称呢，就会对应于你骨头的名称简单说，它就会去抓你骨头的资讯，它在做变形的时候，去抓到你骨头变形的矩阵，再乘以这个权重资料的比重我们找到 weight count 点下去之后呢，大家就可以选择这些 list 呢来切换你要定义谁的权重那当然我们也可以按住 Shift 加右键，这边可以选择呢，它实际上受到什么骨头的影响那我们来快速的整理一下，多一个泵，不知道是谁。我们把它删掉，这是没有的。然后呢 ，root 的部分呢，我们不要，把它 remove，
这边选住，在编辑模式下按 Remove， 它就会清空了。那我们找到 Body 的部分，好，可以用这边的笔刷呢 ，Tools 底下大家看到增加、直接画，然后减少、变身，或者是涂掉，或者是增加。啊，这边跟各位的笔刷呢都是一样的。那按 X 的话呢，它就会帮你映射。啊，直接画也可以哦。那这边就是这个 weight 呢，就是可以定义你画上去的是多少的权重啊。这边都跟我们前面画贴图的介绍的工具一模一样啊。那我们就来简单的把这些权重呢刷好，然后把不要的地方涂掉。那不要地方太大片的话呢，你是可以直接卷起来、卷起来、卷起来 ，remove， 这样会比较快啊。那当然是看个人的喜好跟习惯啦。好，那变形不好看的地方呢，通常就是没有刷好的地方哦，都要再整理一下。哦，然后简单的 smooth 一下。好，这样大家就可以得到一个耳朵变形比较漂亮的，比较正确的一个状态啊。那当然还有一些更细节的设定啊，比方说我们刷权重的时候呢，可以选择呢它的影响的数量呢要多少啊？就一个权重影响呢，还是4个权重影响呢之类的？那这些都是更细节的设定啊，大家知道一下说，点上面可以写入骨头的百分比影响权重的记录就好啊。那当然对游戏引擎而言呢，这个记录越复杂越多，你的模型就越吃资源，你的资料就越吃资源。所以这个其实是各位在进阶课程的时候会要求各位把资料做得更干净的状态哦。那目前呢，因为是基础课程哦，本来打算教建模而已哦，所以大家只要刷出一个能够变形的东西就可以了，就是学习怎么使用骨架这种变形器。那我们架好骨头之后呢，可以在上面直接做设 key 的动作。那大家应该还记得怎么设 key 哦？那大家的设 key 呢，通常会之前我们知道说设在这个 object 的属性上啊。但是如果设到 object 属性上呢，那个 key 呢其实存在这个 object 的阶层上啊。那我们要 key 的对象呢，其实是在骨头上啊。所以这点呢，对其他软体的使用者来说，可能会稍微有点不好进入哦。但是这是 Blender 它这个软体设计的逻辑哦。所以你的 key 呢，必须要进到骨头属性里面哦，才是 key 在你的骨头上哦。它是一个拿来计算 deformer 的物件啊。怎样按 I 或者是 Insert Key 就可以设定我们的骨头的动画。然后我们在不同的格呢，再按一次 I 大家看到它就可以动了。好，那大家可以玩玩看哦。那因为没有要求我要教到各位如何细节的控制动画，所以这些比较细微的控制呢，我就略过不计哦，让大家练习看看呢，怎么在上面加上骨头而已。那因为大家做的模型呢，都还是初学者嘛，所以其实都还算是偏简单的东西哦，所以大家也可以做简单的骨头呢，玩玩看就好了。那接下来呢，我要介绍一下的是Blender 的一个它算是它的一个内挂的工具哦，专门拿来生成一些现成的造型的骨头哦，还有提供现成的生物类的骨头跟我们人物类的骨头的快速生成控制器的功能给各位哦。它呢名字叫 Rigify 哦，Rigify 这个大家在 Edit 的地方呢，搜寻里面打上 Rig 可以找到这个 Rigify 把它点下去。接下来呢，大家就可以在 Shift A Edit 的地方找到这个 Animals 跟 Basic
还有 human 哈，它是可以快速生成，当然还有带表情跟手指头哦。然后通常游戏是不需要这么多啊，因为大家知道记录这些骨头其实也是要吃资源的。那如果10只、20只角色的骨头都复杂到手指、表情、牙齿都有，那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哦。所以通常我们只会用到一些简单的造型的骨头哦，像这样啊，甚至我连手指都不要了，然后顶多手指跟你架个1、2根可以动，这样的程度就很足够了。啊，那它的概念是这样呢，它会提供给你一个基本的骨头哦，基本的骨头啊，这基本骨头呢其实是可以调整的啊，大家可以去调整你的骨头，对应到你制作好的相对造型的模型啊，然后在骨头的这个属性里面往下拉啊的 pose 的属性里面往下拉，你找到一个 Rigify 的 button 哦，啊，里面就有一个快速生成的 rig，把它按下去。它就会快速的生成一个带有控制器，还有 IK、FK 什么都帮你架好的快速的人物的骨头哦。那当然这个东西呢，它够轻，所以我个人是觉得你直接丢进游戏引擎里面，应该也不会构成太大的影响啊。但是如果有带表情的那些哦，就要小心一点哦，电脑应该是会撑不住哦。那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示范。那我已经呢，先帮各位从 Make Human 哦，简单的呢输出了一个 FBX，啊，这样我们就可以呢拿到一个快速的简陋的人形哦。那事实上产生这些人形的工具非常多哦。那各位因为是游戏系哦，很多状态下其实不需要自己从头开始做哦，你可以去上网找适合的素材跟生成器，来快速的替你产生一个基本的型就好了。那当然这是免费的所以这个基本型不是很好。那它其实输出的时候呢，就已经帮我们带好一个很适合给游戏用的骨头啊，就是骨头数量不会太多，然后权重都帮你画好了啊。懒惰一点的同学其实可以直接拿这就去用了。但大家会发现哦，如果是在这种形态下，你会非常的难做 animation 哦，因为每一根都是 FK 哦，你就是只有正向动力学的骨架哦，只能够 key 一根骨头的数值哦，一根一根的让它动起来哦。那这是对动画师来说是比较辛苦一些啊。一般来说呢，还是有相对应的控制器跟控制的功能呢，来让各位呢做一些 animation 的动作。好，那我们把它默认骨头给删掉。那其实这是可以用的哦，其实是可以用的，只是对调动画来说比较麻烦一点哦。然后我们来把它矫正到适合的大小啊，让它对齐，然后缩小个100倍啊，因为放大的时候呢，至于 Blender 呢是大了100倍啊，那只是单位上的换算而已。把它 play 一下。接下来呢，我们一样Shift A 找到我们的 Basic， 找到我们的 Basic Human， 按下去，发现一个人形的骨架要出来啊，适当的缩小一下，然后给它一样啊，要清空，把缩小数值清空，然后进入到编辑模式，把映射打开。好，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开始移动我们自己的骨头啦，把它移动到适合的状态啊。因为如果不对齐的话，你的 rest 就已经是不正确的，你就没有办法得到一个比较正确的变形啊。那但动画上的要求其实会比较复杂一些哦，动画的 rig 其实相对来说复杂一些。那这个没有好或不好的问题哦，其实是因为对游戏来说呢，那么复杂的设置哦，只会白白增加电脑的负担哦。它只要你输出来的 animation 是漂亮的就可以了，就不需要像游戏引擎那样子，不需要像做动画那样子保留那么多复杂的控制的单元在我们的控制器啊，还有一些复杂的控制选项哦，在我们的骨架上哦。变形甚至设计上也不需要太过复杂。那当然有很多更进阶的做法是，我的控制器做的很复杂，但我输出的骨架呢就很单纯，这也是有的那当然这都是更进阶的部分了，我这堂课都是不会教给各位的，因为也是教不完的毕竟这堂课主要是介绍怎么建模嘛。那骨架呢只是顺带的好，那我们
跟操作物件的时候一样啊，稍微的控制一下就好了啊，要尽量对在关节的位置上啊，就是该对上的地方呢，我们都尽量的把它对上啊。好，大概这样就好了。好，那这种时候我会建议各位存个档啊，因为如果计算太复杂，有时候会挂掉。那我们一样啊，找到这个 Object Data 的属性栏位里面哦，找到 Rectify Bounce buttons 然后呢把这个快速生成的 rig 按下去，各位就会得到一个已经包好控制器的骨架你会发现它会多出一个Armature 的物件呢，叫做 rig， 里面就帮你都整理好骨头那这个原始的骨头数据可以把它嗨起来。大家发现Blender 的特色是呢，它的这些控制器也是透过骨头去定义的那细节的设定呢，这堂课不会教，大家理解一下就好。这就是为什么说到了 rigging 的部分呢，软体跟软体之间的差距非常大在 Maya 里面呢，这些控制器呢其实是 curve 它不是用骨头去当控制器控制骨头但是在Blender 里面呢，骨头是包在一个 Armature 物件底下的骨头属性，那它是用骨头同时作为控制器，然后又可以作为变形器来使用大家发现这些符号呢，其实这些控制的 icon 呢，替代物其实都是骨头那在上面呢，当然就可以写下各种属性IKFK 的转换啦，一些细节控制的部分那我们先把它印起来一样选中模型 Shift 按住我们的骨头 ，Ctrl 加 P 找到自动权重，按下去，我们就可以开始控制我们的物件了。那物件里面呢，就会多了这个物件属性我们就会多这个 Armature 的物件属性，然后我们就可以去动它了。那目前呢 ，Blender 档是可以直接拖拉进Unity 里面的，只要你的电脑环境里面环境变数里有灌好 Blender 的话，所以其实这个骨头呢一架好，你就可以立刻丢到 Unity 里面去用了。只是说，通常我们是不会让游戏引擎吃这么复杂的骨头啦。但各位如果想要玩玩看呢，也是可以这毕竟是Blender 就内建好的功能大家可以玩玩看可以试着在上面 key 一下动画，可以简单的操作一下 pose 那当然里面还提供了各式各样的骨头的类型例如鸟类的骨头。那当然也有其他的类型猫的鱼的都有大家都可以玩玩看如果有类似的骨头的效果的话，那最后的最后呢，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些常用的plugin 常用的外挂功能这边呢可以找到 DAZ 3D 这也是一个快速的人物的生成器大家可以呢到里面去呢下载它的范例跟它的软体都注册一下就好了，都是免费的那还有 Human Make Make Human 也是一个免费的人物的生成器大家可以很快速的去透过它呢来产生我们的人物的造型有点卡。那基本上呢，那这里面呢就有各种版本的Make Human 可以使用大家都可以下载来试试看。那当然还有台湾自己开发的iClone，虽然是要钱的啦，但是它也是一个蛮好用的
提供各位一些快速生成的软体哦。啊，我记得也没有多少钱哦，所以各位以后出社会如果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拿来玩玩看哦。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边哦，大家可以我会把范例上传给大家，试着下载试试看，大家也可以从 DAZ 啊、MacHuman 啊，或者是 iClone 哦，或甚至古老一点的 Poser 哦，来制作一个简单的人形哦，或者是动物进来，让它动动看哦。好，谢谢大家。